最近有不少的家长反映，自己家的孩子呢，好不容易甲流好了，但整天就咳咳不宁，吃了不少的止咳药呢，但咳嗽还是不见好转。家长们真是着急。那如果你家孩子呢，每次吃完饭就开始咳嗽，咳的时候还能听到嗓子里面有呼噜呼噜的声音，同时呢还伴有口臭、腹胀、大便干燥等症状啊，其实这是积食咳嗽的典型表现。那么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啊，就是它的对症药，它是儿童专用的中成药，由枳实、枇杷叶、花螺等中成药组成，能够清热疏肺、消积止咳，适用于饮食积滞、痰热运肺导致的咳嗽。当孩子吃完饭咳咳不宁啊，尤其是半夜咳得整晚都睡不着，这个时候啊，可以及时用它来止咳，并且它还是纯中药的制剂，不含有麻黄，全年龄段的儿童都能用。你们记住了吗？